5月16日，中国新闻社记者探秘了位于江苏警官学院内的南京中华指纹博物馆，用镜头记录了指纹世界的奇妙之旅。南京中华指纹博物馆是目前中国国内唯一一家指纹专题博物馆，该馆向民众展示着指纹的奥秘、指纹应用历史以及现代指纹技术的发展等多方面内容。指纹它是一个生物的密码，也是我们与生俱来的一个非常有价值的特征。南京中华指纹博物馆已经收藏到近万件实物藏品，包括纸质藏品、书籍、瓷器，还有我们的一些实验器材、实战案例，以及公安工作当中对指纹的应用。走进博物馆，中华上下5000年的历史文化都能寻觅到它的踪迹。展品中一套共9册的巡警学堂教材格外显眼。宁君丽告诉记者，该套书籍是当时的学员手抄课本，这套用毛笔誊抄的教材较为系统地阐述了当时警察必要掌握的知识，是中国现存较早的刑侦学教材之一。这一套文物呢，是宣统元年，也就是1909年云南临安府巡警学堂的学生萧从先和萧祖弼通过手写而成的。那么这套文物的重要性就在于，那么它的年代比较久远，保存非常的完好，比如有国际公法、卫生要义、警务要旨、风俗警察以及侦探要言。那么其中大家会看到这本侦探要言说的就是一个侦探必须掌握的一些最重要的一些内容和技术，而其中就很有趣的提到了在案件现场我们的侦探要有眼有手，指的就是我们讲的要有观察能力和动手能力。当天由江苏警官学院携手南京市民俗博物馆共同打造的神奇的双手研学活动同步启动，民众和学生一同参观体验指纹纳印、指纹显现，探秘指纹世界的奥秘。指纹博物馆挺好玩的，知识丰富，告诉了我要去寻求科学的真理。最喜欢那种探秘的感觉，就能让咱们学到很多指纹啊类的东西。中华指纹文化博大精深，源远流长。走进南京中华指纹博物馆，随处可见的是小小指纹的无穷魅力和无尽风采。指纹不仅警察将其用于侦查破案发挥了极其重要的作用，同时它的文化承载量也极其巨大。在我们的生活中，我们大家会看到指纹的身影，一些艺术的造型、艺术的设计也为大家所喜爱。据悉，人类的指纹是在胎儿期随着皮肤的形成而产生，指纹一旦形成，其细节特征终身基本不变，且人各不同。凸起的纹线叫乳突线，凹陷下去的地方叫小犁沟。指纹按中心花纹和三角的形态可分为弓、箕、斗、匝4种类型，终身不变。独一无二的指纹特征为人类活动提供了永不失误的证明形式。